防潮的那个垫子啊，然后一个床垫嘛。那我现在只能是睡在这，因为他们也叫我等嘛，就是耐心等，对吧？你住了几天了？这是？有半个月了吧。你伸得开吗？你这个腿？他这个刚好2米嘛。你多高？我1.7米嘛，1.70米多一点。那翻身的困难。对，然后真睡在这里啊？我真睡着。赵先生一家3口住在杭州上城区明月家苑3区。采访时，淋浴间里铺着床垫、枕头等。他家南边有2间卧室，1间书房。他解释，之所以会住在北边的客位，是因为家里噪音影响。因为这个电梯就是等于说是在我们这个主卧的上方嘛。上方呢有大概，因为我们是有机房的，等于说中间还有个大概小半层的空隙的。每次运行，特别是电梯在下行的时候，它这个噪音就是特别响一点。赵先生家在顶楼，采访时是中午，赵先生现场按了电梯，记者在主卧床边以及卫生间都听到了机器运行的声音。赵先生介绍，小区是回迁房，他已经住了10几年了。这台西奥电梯是2、3年前换的，起先没发现什么异样。噪音的事情是1个多月之前出现的。3月16号晚上的时候，就电梯它有异响，就跟防空警报一样，就那种这么响，然后呜这样子啊，就是联系到他们维保站长了，他们站长跟他们那个技术人员都有来的，来了以后呢，就是把那个线路重新接了一下，然后发现是有一根线虚接了，隔壁邻居也是说，当天晚上好了以后，第2天我发现好像问题又来了，还是有就那种就跟低频嗡这种声音一样的，就是我们就是每个房间都能听到这个声音嘛。采访时，记者听到的声音没有赵先生所说的防空警报这么大。赵先生说，这已经是修了好几次之后的结果，把这个速度给降下来了，降下来呢也会好一点。他们怎么解释就是这个情况？他们没有解释。就是每个人他说法都不一样，有些人他说是这个避震垫的缘故导致这个共振把所有的声音全部都传下来了，然后呢还有别的人来说呢，又有说是这个隔音的缘故。但是隔音的话，我们其实一直都是这样的。赵先生带记者到了天台的电梯机房，有一块墙体被砸开了。当时是怀疑会不会这个减震垫跟那个墙体它之间有粘连，然后哪个是减震垫？是不是我们看到垫在下面这个？那2块这个黑色的这个黑色的东西。哦。所以说他就先给它敲出来以后，看一下有没有效果。就现在呢，目前呢，它这个敲出来呢是没有效果。他们有一个方案呢，就说是这个减震垫重新更换那个减震垫啊，报价也报了，然后呢，后来呢，就物业觉得可能是费用有点高，然后呢，对别人也会产生影响，因为它这个工程会相对大一点，就临时改了另一个方案，就是在我们这个叫那个电梯井里面贴那个隔音棉嘛。但是这隔音棉呢，它贴得很薄的，贴了跟不贴是一样的。然后呢，等于说这个事情呢，也就是等于说是僵在这里了。赵先生说，现在妻子和孩子住在次卧，一家人都在主卧卫生间洗澡，客卫成了他的卧室。他想知道自己什么时候才能从卫生间搬回主卧。随着时间越久的话，你就会越去在乎这个声音，然后特别是在晚上的时候呢，就很安静的情况下呢，又更放大了。然后呢，我前2天呢，我也去买了个那个降噪耳机，那把那个降噪耳机戴上以后，那就好了。但是呢，我有时候想想也挺委屈的。我说我晚上回到家，我还要戴个耳机在那边生活。让赵先生饱受困扰的噪音根源到底在哪里？又该怎么解决呢？西奥电梯厂家做了回复：检查排查了，那么怀疑是设备有那个运转的时候啊，从墙体里面有那种低频的共振下去。但是这个设备嘛，机械嘛，可能运转时间久了，可能声音会逐步加大。当时其实是提供跟现场的业主跟以及现场的管理方，比如说物业单位，那我们是想的是把它的墙体全部砸开之后，更换那种效果更好的那种减震垫。
但是可能现场后来没有采纳我们的方案嘛，他们找了一家其他什么单位我不知道，做了一个隔音棉的处理。但我们本身机房的声音是在国标范围内的，那你隔音棉没有意义啊。王站长说，电梯现在已经过了质保期，维修的事情还是得看物业的意见。我当报了，总体下来也就5000来块钱吧。物料加上人工，主要是人工方面，然后把我们整一个电梯设备的主机要做一个起调，那都是以吨位计算的嘛，所以说这个操作上可能还是有点繁琐的。到机房位置可以有一个叫工资缸，我们叫专业术语，它是预埋在墙体里面的，这个里面要全部打开，里面重新做一个隔断处理，就叫减震处理。我们施工是1天。然后可能如果后期它的不是墙体被砸坏了嘛，那需要重新回填，那水泥要干的话可能会有个几天时间。我们前期也会碰到过这种案例，基本上能处理的，效果还是有的。小区物业的许经理表示，他们愿意配合厂家维修，如果到时候需要停电梯，他们也会去做居民的工作。在我们这边这样，如果要维修，我们要一层一层上报。那么报过之后呢，上面同意了，就是说上面同意之后，我们再跟维保单位说，然后他们再采购好了，然后再到我们这边来修。维修电梯的专业的人说了，他说，最重快正的还有4个卡扣，那个4个卡扣更换一下。那么东西呢也已经订货定下去，因为我们也希望业主就是把这个问题解决掉，让业主晚上休息更舒服。许经理表示，目前小区里只有赵先生所在的单元楼反映了这个问题。采访当天下午，赵先生给记者回了电话，说是西奥厂家又联系了他，他们愿意出这个费用，因为他说毕竟是设备上的那个问题嘛。然后呢，还有一个呢，时间呢，他又说了，他说是下个礼拜5之前，他说帮我们能够搞掉，这个进展就一下子进展很快了。188黄金眼记者报道。赵先生后来反馈，西奥电梯方面已经维修完成，解决了问题。他还想补充一点，施工时发现机房墙体空鼓，噪音也有可能和这个原因有关。